为购物商城剪彩，很少看到这样的大阵仗，包括意大利驻上海商会会长，以及多家意大利百年精品业者和大陆最大的百货超市连锁集团，共同打造高档的精品店。而幕后推手竟然是80后的台湾小女生。 想要把精品更深入的带到二三线，甚至四线城市，其实现在四线更有吸引力。对我们来说，然后所以我们想要把就是精品这块普及化。曾经在欧洲留学的陈渊安对时尚趋势眼光精准，不止引进意大利的精品，更将传承百年的定制服装品牌老工匠带进杭州，让大陆民众不用出国就能同步穿出欧洲低调而奢华的时尚感。 除了服装要修身，鞋子更要穿得舒适，进口珍贵的鳄鱼皮加上手工打造的皮鞋，才能彰显尊贵的品味。由于不少大陆新贵已为沉溺于品牌的追求，反而少了品味的提升，让大陆最大的连锁超市集团抓准商机，希望借由台商引进时尚的概念，拓展客源。 我们也是希望能够探索出一种新的零售的模式，一种新的商业模式，能够让我们的消费者不同层次的需求能够得到满足。大陆已经是世界精品的主要市场，台湾的精品达人从二线城市杭州出发，让大陆民众重新体验欧洲的时尚品味。东森新闻，苏荣宏、吕嘉宪在杭州的报道。